大家好，欢迎收睇东盟点评，我是先迪。中国和俄罗斯海军展开为期一星期的海上联合军演，今次演习区域在浙江外海，距离台湾大约300多公里，是中俄海上联合演习区域十年来最近台湾的一次，引发外界关注。中俄海军从今个月21号至27号在浙江省舟山市至台州市以东的海域举行海上联合2022军演，中方出动两艘导弹驱逐舰、两艘导弹护卫舰、潜艇、反潜巡逻机等，俄方派出4艘军舰。联合军演将对空中目标进行导弹和火炮联合射击，对海面目标进行火炮射击，并展开实际使用武器的联合反潜演练。今次演习目标是联合维护海上安全，设置联合风控、防空、救援及联合反潜等项目，加强共同应对海上安全威胁，维护国际和地区和平稳定的决心能力，进一步深化中俄新时代全面战略协作伙伴关系。目前俄乌战事陷入胶着局面，中俄例行军演被西方传媒炒作为中俄结盟，并以此渲染中俄威胁论。内地环球时报社评指，中俄结伴不结盟，在性质上不同于北约这样的军事政治集团，以及美英澳这样的安全同盟。中俄联合军演是在增加双方安全互信的前提下进行的，不针对任何第三方。文章又提到，但凡军演肯定具有一定的威慑作用，真正对中俄联合军演感到担忧甚至害怕的就只有那几个，基本都出于造贼心虚的心理。今次演习确实离台湾不远，而且包含联合风控等科目，如果不想搞台独，就不可能对大陆的联合军演感到如芒在背。而美西方一些人的坐立难安，亦反映了他们对号入座的心虚。内地军事专家分析，双方派出参演兵力都是现役的主战舰艇，舰载武器装备亦比较先进，搭载有先进的防空反舰导弹等，演习中有反潜、防空等项目，只有充分信任的国家之间才能够举行，体现中俄两国高度的战略互信。好了，今集就讲到这里，多谢收看。